大声。哇，超大声的声音！就还剩下14分钟的时候，脱水还有9分钟，真的好大声。正常还是不正常？声音好大声！这台是日立的15公斤，然后没有热水的那个型号 T 系列的。真的蛮大声的。之前的那一台洗衣机都不会那么大声，不晓得为什么这台洗衣机刚买的时候就声音那么大。昨天才刚装机，本来以为是水平不准，但是量一下水平就还 OK， 不晓得为什么。现在已经2分钟了。高速脱水的时候，声音就非常的大声，而且整个洗衣槽啊，好像左右会有点偏晃的。然后机身感觉有点震动，看一下我手机。最后结束了，各位有蛮大的一个顿点。之前我发现，现在呢，剩余时间10分钟，脱水9分钟。哦，这个手机先关掉好了，不然就把它录完，因为这个声音真的蛮大声的。对，好，声音开始就变。
昨天才刚装，今天大概试洗一下子，就觉得声音还蛮大声的。但前后大概经过5分多钟了，然后慢慢缓了下来。看一下最后的那一段的时间，最后一个瞬间。它要9分钟，剩9分钟脱水。哦，还有一次脱水，感觉脱水的时候就是声音非常的大。剩8分钟，所以应该我现在它总共有几段式的脱水啦。那最初是6分钟，那6分钟的时候，我老婆说也是有听到声音，只有好像3分钟那些比较短的才比较没有声音。可是这样子也不太合理嘛，对不对？就是它不应该因为脱水而造成这整个这机身晃动。好了，然后我的手机先把它关起来。那最后剩7分钟，然后现在是目前脱水状态，我设9分钟，就是不太可能有心机这么晃，整个好像轴心好像是偏掉还是怎样，声音很大，非常的大，然后。还有加水，然后好奇怪啊，刚刚到最后的时候，那个水还一直流下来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到最后的路，我看到水，不知道有没有录起来。但肉眼看到它旁边还有在滴水，它不是脱水吗？不太懂。为什么最后要再注水进去？这个逻辑有点怪怪的。啊，剩余5分钟，它才开始转。剩10分钟，5分钟，我开始录了。现在录这个状况。对啊，你听到的声音，看到的声音，真的声音的蛮奇怪的。
的话，真的会吵到邻居，太大声了。我看出来好像那个轴是不是有在偏，就是有在震动啊？感觉这个轴心是没有锁紧还是怎样？然后这整个那个洗衣槽的，就是会晃动，在转的时候，高速度转的时候。不过现在这个速度应该不是很快，因为剩2分钟。真的蛮奇特的，之前的日历好像也没有这种状况，不晓得为什么，这是正常的吗？感觉是不太像正常的，声音真的太大声了。但机身的震动性也是有震的，但是我觉得这个震是 OK， 但里面的震的声音真的太大了。最后1分钟要结束。原本想说哦，这一台啊，它功能比之前的还多啊，但是感觉上就产品的稳定度好像没有之前的好。然后那台20年的洗衣机，不知道为什么。这台是15公斤的，没有热水的系列。好了。然后最后它还会这样转一下，然后就准备要结束了，它有发出声音。我比较没办法理解，就是它到最后的时候啊，会有在脱水的时候又注水，那这个到底是什么？它是清洁内槽的关系吗？还是怎样？然后最主要的抗生是在运转的时候，在倒数最后一次和第2次的时候，那声音非常的大声。OK。在最后好像1分钟的时候，会再这样里面再搅动一下，这也是很特别的。之前好像没有这个状况，可能是新的功能吧，但我也不晓得是有什么样的目的，是把衣服用松一点嘛？但是这功能我就觉得没什么必要嘛。
等于拖完水了。对啊，是新的洗衣机，不晓得为什么，而且没有水就这样子转，这样子对衣服好吗？不晓得，总觉得这台洗衣机跟我之前的洗衣机的逻辑有点不太一样。OK， 结束了。好，就这样子哦。OK， 拜拜。